哇，你没有开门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咳嗽要捂起来，要捂起来，才有礼貌。这是啊，张扎啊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妈妈，我要出去了。哎，出门了，当当出门了，来开车去找弟弟。拜拜，拜拜拜拜。啊，你的车子在哪里？弟弟在哪里？弟弟在等你。有没有看到弟弟？有车子要进山洞，车子进不去山洞，车子太大了。好，你溜这个溜滑梯，溜下去。哎，你溜这边是楼梯，这边不能溜。你溜滑梯在这一边，走楼梯，这边溜滑梯。哦，这边溜滑梯啊！哎呀，太小了，这个太小了。这有一个山洞。山洞。哦，不可以。不可以。不可以。不可以，钻山洞。你在上面咬我。我在上面咬你，这样子吗？哎，陈总桃，会打掉哦。小心小心。啊，你在下面。我在下面，我进不去呀，我太大了。赶紧放乌龟。来，放乌龟，来，下去了。下去了。我抓不到你，我抓不到你。这是山洞，这山洞。你要跑过去吗？过去吗？跑过去。哎，你。